正式突破50万订阅了。那一路走来呢，感谢这个来自台湾还有全球各地朋友们的支持都是我们努力的这个力量。那这边呢，我们特别要感谢台湾的外交部驻华府的代表处，然后驻洛杉矶办事处，然后洛杉矶侨界急难救助协会的杨家干会长在我们节目团队呢到美国的时候呢给我们非常多的协助这个在台湾呢这个我们可能很少人特别注意到我们海外这些朋友，我们这些同仁的力量，但是呢，他们在海外默默的守护台湾值得我们对他们致上最高的敬意如果呢各位朋友有机会到我们海外的办事处这个代表处，或者是遇到洛杉矶侨界的急难救助协会的会长请帮我们致意，我们都会非常感谢。那么这个当然呢，这个为了回馈大家，我们这次突破了50万订阅，我们特别推出了50万订阅随你问这个 Q&A 的这个特别企划不管是时事、国际、生活两岸这个任何各位观众朋友您想问的，我们都会知无不言，言无不尽欢迎呢到我们的社群下面在网页下面去贴文这个在这个网站下面呢提出问题再次感谢大家。这份文件呢，就是川普签署这份公告呢我几乎觉得什么呢？像是当年针对纳粹的说法，纳粹是发动战争了，你现在中共没有发动战争，但你的作为呢在备战，而且你很多地方的作为呢，其实呢已经是这种不宣而战的作为，所以我必须面对你。那么也就是我刚刚所说的，他当美国说这话的时候呢，他几乎竖起一个反共的大旗。他要开始要求大家，你要分清你敌我阵营，你是站在我这边，你站在反共这边，还是站在这个中共那边？大家好，欢迎收看《震惊最前线》无马看中国，我是主持人张宏林，再次感谢收看我们的节目最近在美国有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对于所有这个支持我觉得民主自由主义然后反共的这些朋友来讲，会发现川普就是签署一份文件这份文件是11月2号到11月8号是美国的所谓的反共周大家会很好奇川普为什么在这个时间点突然去签署了一份政府的文件宣告是一个反共产主义周所以川普在签这份所谓的反共主义周我觉得应该值得我们来看看他到底签的内容到底是什么。大家可以来想一想，到底为什么美国会定这个周？从这一个所谓的反共主义周的部分，到底有什么值得我们来关注的一些内容？我们今天就好好来解析那我们很高兴，我们邀请到的是台大政治系的名誉教授闵居正老师好好来帮我们来谈一下，为什么美国川普在这一刻会签了一个反共主义周到底有什么值得我们来关注的？老师好。主持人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老师，我想这个川普总统上台，他做了许多的一些措施老实讲，大家有时候都会觉得哇，真的是一个有人用狂人，有人说哇，他是一个意志坚定做很多事情很有魄力当然喜欢他的不喜欢他的解读的面向都不同但对于我们一个所谓的支持这个抗中保台我们觉得这个共产主义对人类的危害是这么严重的一个状况之下，川普去签署了一个反共主义周现在只有为期1周但是这个纪念或者是这份文件，我们显然觉得有特别的意义老师，那大家会好奇这什么原因？为什么他突然提出了这一份文件？那是不是老师可以帮我们谈到他们公告的，就是这份文件的内容到底有哪一些呢？我先提一下那个它的内容然后我们再来慢慢分析它的意涵，这样大家会比较清楚。你刚刚讲到抗中保台湾，我们讲的准确点就是抗中共保台湾吧，倒不是抗中国，是抗中共，这样讲会比较清楚一点。这份文件呢，就是川普签署这份公告呢，其实文字并不长，大概1000字上下而已。那你去读很快就读完。那坦白说，写的蛮好的，我仔细看写的蛮好的。这东西看着就晓得说，它是一个经过一段时间的深思熟虑之后，然后慢慢酝酿出来的一份文件。它不是说急就章随便写写，因为虽然它文字并不长，但是基本上切中重点，所以我觉得这是我读完之后印象比较深刻的部分。简单说，大概这份文件呢，我整理出6个重点，我用读的呢可能会比较清楚。第一呢，他说共产主义给无数国家跟无数的灵魂，就是生命呢带来了毁灭对很多国家跟生命带来毁灭。
超过1亿条生命葬送在那些企图抹杀信仰、压制自由、摧毁勤劳所创造的繁荣的政权手中。然后他们践踏了上帝赋予的人类尊严与权利，这就是西方传统的天赋人权说。共产党是不相信天赋人权的啊，共产党认为是只有阶级权利，没有人权的。虽然他跟你讲人权，他只是陪你玩玩罢了，所以大家不要当真。这第一点。第二呢，他说我们要再次重申美国的承诺什么呢？坚定反对共产主义，捍卫自由与人的价值，再次宣告没有任何政体可以取代自由人民的意志与良知。这个话当然当时还没有碰到这个情况，但是各位在读独立宣言的时候，差不多就这样子，就这意思。他只是没有讲共产主义，他讲的是就是专制政权对于人性、对人的尊严的压迫啊。这第二点。第三，自从冷战结束的34年来，世界既见证了民主的胜利，也看了暴政以新形式延续。这话没有指明，但很明显看到，比如说中共啦，比如俄罗斯啦，比如说这个过去的这个什么伊拉克啦、伊朗啦、叙利亚啦或利比亚等等这些国家啊，这个暴政的延续以新形式延续啊。这第三点。第四，如今一些新的声音披着社会正义、民主社会主义的外衣，重复着旧日的谎言，要求人们放弃自由，把信任交给政府的权利，然后虚假的安全换取被剥夺的繁荣。这些话呢，都是经过修饰的话，但是直指这个社会主义或共产主义，这已经很明确了。你只是披着社会正义的外衣，披着民主社会的外衣等等，但是前面开始讲说我们反对是共产主义，这话已经很明白了。这是第四段。第五段，美国拒绝这种邪恶的教义，我们始终是建立在永恒真理上的国家。各位读读美钞背后的话就知道了 ，In God we trust。然后，自由与机会是每个人与生俱来的权利，任何意识形态，无论来自国内国外，都无法熄灭它。请各位注意这句话啊，无论来自国内还是国外啊，不是只针对中共。然后最后一点，他说，我们通过延续被压迫者的事业来纪念他们的牺牲，并且誓言让共产主义及一切否认生命、自由与追求幸福权利的制度永远被扫进历史的灰烬堆。通过演什么纪念他们的牺牲，誓言让共产主义扫进这个灰烬堆里面。这句话几乎是重复雷根当年的话，对不对啊？扫进这个进入这历史的灰烬等等啊，是一样的意思。所以我再说一次，这篇文件呢，文字并不长，大家可以找来读一读，写得非常简洁，非常优美。然后呢，基本上把美国的现在的立场跟美国一贯以来的国策呢，基本上讲得非常简洁扼要。所以这蛮重要，我就很难想象这个怎么不会是我们中华民国应该要写出的一个文件？这不就是应该是中华民国的原来的部分？当然，老师大概我们可以知道，这份内容他谈的所谓的现在整个共产主义为主在领导的部分，大家都知道就是中国，所以显然整篇的这些公告就是针对中国而来。那在这个美中的角力对抗当中，为什么做这些事情？那大家当然很想知道有什么可能的原因。那另外一个，大家也会好奇，那中共到底做了什么样的一些反应呢？应该这样说吧，中共的反应我一会儿再说。我先说一下那个他这份文件的背景啊。他前面第一段话讲说，也是在你引用那段话，他讲说，共产主义推行到现在呢，牺牲了1亿人的性命。这话怎么来的呢？请各位看一篇东西，叫做《共产主义黑皮书》，大家上网去查一查。你现在不用看全文，因为它全文非常厚了。它等于是把共产主义呢从出现到后来，然后在很多国家执政，有些国家没有执政，在那边所造成的对生命、财产跟人权跟人性尊严的践踏跟迫害呢，都讲得相当完整。那本来我有参与翻译这个中文版的部分，后来他们暂时叫停了。但那个东西呢，各位网络上可以看得到。所以这样对于共产主义对人类社会造成的弊害呢，你起码有一个基本的轮廓。那这第一点。第二点呢，川普原来对共产主义了解呢，可能已经不错了。但是在第一任你还记得吗？第一任的时候，他那时候上台没有多久，他在联合国演讲，
就讲的东西，大家觉得说，怎么会这样讲？所以很多人就颇不以为然，底下有人笑他、嘘他或怎么的。他下台时候有点悻悻然，我记得，那丢下一句话说，没关系，这个你们是笑我没关系，过一阵子我的副总统会讲得更好。过没大概1个月吧，他那时候是8月份，我说没记错的话，9月份是他副总统彭斯，那第一任副总统彭斯就做了2个演讲。那他的演讲我最早看，第一份演讲我看了，但是我还没有特别警觉到。一个朋友提醒我说，你回去再看一下，他这是一个很重要的文件。我会再读说，哎呦，我说你提醒的对。我说我感觉什么呢？美国醒过来了。怎么说美国醒过来呢？美国现在认识到了共产主义，尤其是中共的威胁。所以我刚才讲说，这个抗中共保台湾嘛，是中共的威胁。所以我们现在要这个针对中共了。那我说我的感觉就是，他现在慢慢开始竖起一个大旗，然后开始要分清敌我，然后要开始宣告反共了。后来我就用了词，我说他是不是想组成一个全球反中共大同盟呢？我就用了问句的方式表达了我的一个看法。好，那么当然这个词没有正式出来，但是彭斯做了2个演讲，然后再是新任的这个国务卿叫庞佩奥做了一个演讲，彭斯做了第3个演讲。这4份演讲各位找来看一看，它的脉络是一贯的。也就是我们美国现在认清了共产主义的威胁，认清了中共的威胁。那我们现在面对它的不只是一个关税战或是一个贸易逆差的问题，是一个意识形态价值观跟2个体系对抗的问题。已经讲到这样子了，可是当时我就一个问题就是，你美国从尼克森访问中国大陆之后签了上海公报，你跟中共呢搞这个联手抗苏，搞了几十年，然后苏联垮台之后呢，你又希望说借着繁荣中国大陆经济，然后让它民主化，然后2001年又让它参加世贸组织，现在它突然间摇身变成世界第2大，开始威胁到你，威胁到国际的秩序不说呢，威胁到我们的价值观的时候，这是你认识到了，所以你现在说要这个，我正式宣告要对抗共产主义。我觉得晚了一点，但是呢，这样说吧，总比不说要好。好，那么说了，现在说到什么地步呢？你说这样，如果你再有后续的话，我几乎觉得什么呢？像是当年针对纳粹的说法，对不对？你纳粹是发动战争了，你现在中共没有发动战争，但你的作为呢在备战，而且你很多地方的作为呢，其实呢已经是这种不宣而战的作为，所以我必须面对你。那么也就是我刚刚所说的，当美国说这话的时候呢，他几乎竖起一个反共的大旗，他要开始要求大家，你要分清你敌我阵营，那个你是站在我这边，你站在反共这边，还是站在这个中共那边？你记不记得那时候2001年，对不对？宾拉登不是炸了那个911，炸了那个美国2栋双子星大楼吗？当时美国民意调查，大概80%的人说这是战争，这是战争行为。然后小布希总统就站出来就问全世界：你们跟我站在一起，还是跟恐怖主义站在一起？这就是竖大旗要求站队嘛，很清楚，所以大家都站队了。大家不要忘记了，中共当时是站在美国这边的，中共讲得很清楚，我们反对恐怖主义怎么等等。所以竖起大旗呢，要求分清敌我呢，也要求什么呢？盟友要团结，我们要共同向前进。就这个是一个很明确的这个竖起大旗一个动作。大旗竖起来之后呢，也就告诉敌人，我们现在我们的对抗呢是一个价值观的对抗，那这个得想清楚。当然我得这么说哈，美国虽然是这样子，但是美国传统就是他必须听见炮声，或是看见我的基地被打，那他才真的觉得说打到我这里了，否则美国对这呢还是很犹豫的。我还必须提醒大家这样子，但中共反应不是这样。中共看这个东西呢，他一定是又惊又怒。现在我们还没看他正式这个反驳，但他的反驳啊，我猜不出3点。第一呢，你的冷战心态；第二呢，你有偏执狂；第三呢，你们只是一小撮。这3个重点他一定会讲。然后讲完这3个之后呢，
他要怎么办呢？他要竖起大旗，怎么竖起大旗呢？他一定会竖起一面虚假的民族主义的大旗，明明是价值观之争，民主跟共产之争，专制集权跟民主政治、民主人权之争，它包装成什么？包装成民族主义之争。怎么包装成民族主义呢？你美国看不得我中国好，你美国看不得我中国崛起。当我中国要崛起、要起来扬眉吐气的时候呢，你来打压我。他把它包装成民族主义的一个叙事，就是不是这个的确是价值观之争。所以这样一讲之后呢，有人就糊涂了。这个部分我们等会再说。所以他的指责美国呢，一定是冷战偏执一小撮，然后最后呢用民族主义去包装。这是我们现在可以看到的。大家不相信呢，各位等着看。这几个礼拜呢，慢慢就会出来。是哦，这蛮重要，因为就像我们常讲说，我们在节目当中哦，其实震惊最前线有我们在做的是帮大家打这个抗共的病毒的预防针哦，想办法让大家对于中国所做的或者全世界共产主义所做的部分作为更大的觉醒。刚刚老师有提到这个共产主义的黑皮书哦，这1亿人哦，他在书本里面的确他有说，比方说像中国就有约6500万人左右，苏联都有2000万，那柬埔寨大概200万，北韩也200万，其他像越南啦，包含东欧、古巴也大概100万左右，所以加起来，当我们刚刚提到了，到现在还有人用仇恨说你不能忘记南京大屠杀，不能忘记什么的，我们都同意。事实上，我们都认为每个国家为过去所做的犯行都必须要深刻的道歉，必须要忏悔。但要不要原谅？当我们尊重受害者，但某种程度来讲，人还是要往前去走。只是说，如果你认为还是被中共洗脑那一套，说这个国仇家恨不能忘。那事实上，中共对于你当初真的就是你也有家恨啊，有多少人是被中共依着他的政策，依着他的政治的这些手段而来被清洗、被杀害掉，这不是国仇家恨吗？那当然回到我们今天在谈到川普所签署的这份对于共产主义的部分反共的这些目的哦，大家有很好奇，除了我们刚刚提到他对外甚至有意有所指的对于中共的喊话，那另外他有没有对美国人民或对于美国内部的呼吁哦？老师你怎么看？我觉得我现在看到比较可笑的一个解释，就是针对新当选的纽约市长Mamdani。说他是共产党人，所以指责他等等。我这个解释太狭窄了，我完全不是这样。不过我等会儿回来再来谈这个问题。我先回应你刚刚讲说，就是汲取过去这个敌人打我们的教训等这个事情。对，过去日本侵略过中国，那是毫无疑问的。那我们可以原谅，但是不能忘记。那就像你刚刚说的，那原不原谅呢？要看当事人自己他的一个立场。那我们尊重他的立场，那没有问题。但大家不要忘记。日本侵略中国固然可恨，但日本是昨天的敌人。今天对中华民国甚至对中华民族来讲，谁是今天的敌人？共产党跟共产主义才是今天的敌人，这点大家才要看清楚。如果说中国人不看清楚这点，你永远被共产党洗脑欺骗，然后当工具使、当枪使。台湾人要看不懂这点呢，你永远被共产党耍得完，那最后呢把你吃掉，你都不知道，你要帮他数钱。所以我再说一遍。至少站在台湾人角度，你要分清楚，日本是昨天敌人，中共是今天的敌人，这点你得分清楚。这个分不清楚的话，你不好意思，将来怎么死的，你可能都不知道。这是第一点我想回应的。第二，我刚刚讲说有没有内部意涵，当然有啊。他刚刚不是讲到这个话了吗？他说我们反对这个剥削这个一个人与生俱来的这权利。任何意识形态，不论是国内还是国外，不能浇熄这种与生俱来的权利不能。所以换句话说，它的确有国内意涵。我记得我们在川普上任当选的时候呢，我们做过这节目，谈过这件事情，我还记忆犹新。2017年他上台的时候，当时我们就讲，他会面对很多敌人。大家当然会看见民主党，因为他共和党，大家看见民主党。我说还看见什么呢？看见美国内部呢左右之争，左派跟右派之争，看见黑白之争，看见阶级上下之争，还看见了这个什么奇奇怪怪其他的，我们就不多说了。那中间我想谈什么呢？左右之争，也就是美国社会。当时我还记得我打过这个比方，
我说美国社会是这样子，从各位角度来看呢，这边是左嘛，对不对？从各位角度看，这边是左。美国社会呢，被左派或者共产党化妆成左派，慢慢几十年时间渗透教育、文化、新闻等等大众传播，把美国社会整个价值向左拉，拉到一定程度之后，有人受不了了，开始把它往回拉的时候，他说：“哎，你怎么在制造分裂啊？明明是你把整个社会价值观向左拉，然后大家在没有感觉情况下，突然有人醒过来开始拉回去的时候，哎，你指责这个搞分裂了。但是你在向左拉的时候，为什么没有说你在洗脑，你在破坏我们价值观？没有人讲这些东西呢，对不对？好，那现在问题来了。所以我说，在2017年，我们就看见美国社会将来左右之争呢，会是很大的问题。因为在这个1991年苏联瓦解之后呢，很多左派呢心灰意冷。但有些左派说不，我们还有战场。战场在哪里呢？战场在资本主义国内，尤其在哪里呢？在新闻、教育、文化等等这些文化领域。当时大家不觉得说这什么了不起，就现在发现真的就出现我刚刚讲的情况。所以各位现在看到，民主党内部有共产党，不要说有社会党，民主党本来就美国民主党啊，本来就比较偏向社会主义的。它有社会主义派别，但是美国民主党内部的确有共产党，美国当然另外还有共产党。美国校园里面有左派，我在美国大学读书的时候，我就碰过很清楚的左派，很多老师很明显就是马克思主义者，这个毫无疑问的。所以当时我们也做过辩论，也做过讨论，也交换意见呢。最后发现说，你一旦人相信共产主义呢，那几乎这么说，如中疯魔，那就很难出来。所以校园里面呢有左派有共产党，当然我们可以详细区分了，那这个今天就不多说了。那么左派或是共产党呢，它不是尤其是共产党，他要玩你和搞你的时候呢，他不会出来讲说，哎，我是共产党，我怎么样？他常常怎么样呢？我推一个低阶纲领出来，我的高阶纲领是最后呢要走向共产主义社会，但我这样讲你会怕，所以我说什么呢？我走向社会主义，你有点怕。但是我再淡化一点，我走上社会民主主义或民主社会主义，你比较能接受了。我在说，我走上人道主义，你能不能接受？当然可以接受了，对不对？所以我把它纲领不断向下调，我调到你能接受的地步，你慢慢接受我思想的，我把你慢慢往上带。几十年来，他们在欧美的主流社会里面，在教育界、在文化界、在思想界、在这个新闻界呢，做这件事情。现在坦白说，他们相当成功。所以你说有没有内部意涵？当然有内部意涵。刚才这个川普见证文件里面说，无论是国内还是国外来的意识形态，那我们都要对抗它。讲的就是这个东西，所以一点都不错，有国内意涵。这个大概也是我想每个国家重新在做这件事情的一些清醒哦。所以老师怎么看？因为刚刚也说了，台湾还是有内部有很多，从我们角度当然也许你会说很主观，但我们的确觉得是这个脑袋不清楚，我觉得还没有觉醒的这些人，甚至跟着在做一些呼吁哦。我觉得这个是我们觉得最担忧的一些事情哦。所以以这一次川普所签署公告的这个反共主义州的部分哦，反共产主义州的部分，老师有什么觉得是台湾可以必须要注意的事情？好问题，我想这样问哈，大家在看我们的节目的时候，我就问一个问题。我们在台湾，不管你是独派也好，或什么也好，我只问一个问题：我们为什么还在这里？我们为什么不接受中共？我们为什么不接受一国两制？我们为什么不接受这个王沪宁所说的统一之后会对台湾有7点更好？我们为什么不接受这东西？我们在抵抗什么？我们在抵抗什么？或者我们在对抗什么？简单说，我们是对抗中国吗？不是啊，我们对抗中共嘛。大家现在很难设想一件事情，我给大家一个假设的想法。今天大家活在台湾有点难受，因为对面是中共。好，那今天大家看完节目回家睡觉，一觉醒来之后，对面呢变成美国。哎，我们不知道为什么飘到美国那儿去了，不在台湾海峡这儿了，然后在这个美国海峡呢，叫美利坚海峡那儿了。大家会觉得怎么样？如释重负，是不是这样？所以威胁我们的是中国吗？还是美国呢？这第一点。好，那你说飘过去呢？不是美国，
是一个非常非常大的新加坡，哎，你发现也能接受，也能接受。风险说威胁不那么大了，所以我在说什么？威胁台湾生存安全的究竟是国家还是体制？体制嘛，对不对？不是那个国家嘛。那么也就是说，如果一旦中国大陆不再是共产主义，不再是共产党统治的时候，我们就不觉得难受了嘛？是不是这样？好，那现在大家比较清楚了。这就是为什么我刚刚讲说，中共在面对这件事情的时候，会是又惊又怒，又惊又怒。他会举起虚假的民族主义大旗，然后呢，把价值观之争、把体制之争包装成为民族主义之争，告诉你说这是美国看不得中国好，美国这个怕中国崛起，然后取代它的地位，然后美国就沉沦下去了。所以美国要以台制华，要支持台独，要干什么？就是不让咱们中国崛起。这就是美国帝国主义的野心跟坏心眼。中国会这样讲，你真的相信这东西吗？你真的相信了，那你就是傻了。简单说，换句话说，我刚刚讲的意思就是，在台湾，不管本省外省，我们今天在这里为什么这样子存活下来？不是因为我们反共吗？这不才是最根本的问题吗？所以如果说如果反共是我们这边存活的理由的话，那反共不就是我们的天职吗？所以美国提出了反共州，他们说我们也应该认真考虑考虑，我们是不是也应该提出我们的反共州，或者呢，把反共教育呢重新再拉起来，让台湾呢不管蓝绿白都对共产主义的问题有特别深刻的认识，是不是应该这样子？大家要认清楚我们真正敌人是谁，不要以为说中国崛起了，你不要搞错了。你今天以为你在挺中国，在反台独，不是的，在中共看起来你是什么呢？就是有用的傻瓜，你是有用的傻瓜。我今天用完你之后，明天呢我就要对付你，因为我把你们切割完毕了。所以我觉得最大问题就是很多这些朋友们呢，你说对台湾的意涵，对一般人呢，我觉得这样子，不管蓝绿白，我觉得都应该更加认清楚共产主义跟共产主义的威胁。最简单的，大家去读这个苏俄在中国，蒋中正这个几十年前写的书，苏俄在中国，把共产主义怎么起来，然后怎么在苏联搞，然后怎么进到中国。当然前面讲的很简单，那怎么进到中国部分呢，讲得非常详细。也就是共产主义怎么进到中国，怎么害中国，怎么害中华民族，他讲得非常清楚了。我要告诉各位，就是不要看中国大陆现在表面强大了，共产主义对中国的威胁跟对中华民族威胁恐怕比过去要更加严重。所以共产党常常讲说，有了共产党才有新中国。我要告诉各位，没有共产党才有新中国。我过去讲过一段话，那么今天可以拿出来再讲一遍。我说呢，将来等到这页翻过去之后，我们在中国历史上大会这么写：中国从1921年到20某一年曾经闹过共产据点，这大概就是我们将来这个盖棺论定。当这页翻过去之后，我们接着看来的一定是一个非常大规模的转型正义，要追究共产党共产主义对中华民族跟对中国人呢所造成的各种伤害，从肉体的到财产的到精神的到文化的乃至到历史的，全部呢要再清洗一遍。这是我能看到的未来的发展。是，这非常重要。其实我想在台湾的朋友，因为你没有网络上的一些限制，都可以看到中国里面所发生的非常让人家觉得非常离奇的，甚至你都会帮忙愤怒的事情，像匪夷所思。其实我们今天在谈到这个川普所签署的这个所谓的我们对于反共州的一个非常重要这些内容里面，你们如果去看一些资讯跟资料，我相信也都非常的多。恳请大家真的是，我觉得可以去做一些功课，自己去搜寻、去了解。那当然，透过我们的节目是一个方法。像明老师过去也谈很多，我们只能就不断透过我们的节目但我一直觉得我们这种节目，透过明老师这么辛苦的传递，要我说，我们这频道应该有500万以上的人订阅才对啊！难道我不相信没有500万人对于所谓的对共产担忧、对于共产主义的反对？我相信是超过这个数字啊！所以大家要团结起来。我
我们现在大家都表象的从数字上来看，网络时代就是如此。今天这个订阅基本上就代表对于这件事情相信跟支持的力量。当然撇除你今天是特别所谓的我们刚刚提到的是如果是翻墙过来的部分，我还是说保护你自己是最重要的部分。但如果你就在自由地区，你连那个订阅来按赞来对于我们信仰的部分来做支持都不敢的话，我想我们只能会觉得说会更辛苦啦。所以大家真的应该要团结起来，把中共这样的病毒对全世界的危害，我觉得要让更多人知道。所以今天很谢谢明老师，也感谢大家的收看。喜欢我们这一集节目，也欢迎大家帮我们转传、按赞、分享给更多的朋友。那我们希望大家一起努力去建构一个全世界任何人都有免于恐惧的一个自由的世界哦！大家一起加油，感谢大家。老师，我想请问你，其实我觉得在谈到共产党，我们过去也谈到九评共产党这个部分是最好的认识啊。老师也很客气啊，不一定在节目当中会一直提。可是我觉得九评共产党里面，在做某些共产党的这些所谓的分析，我觉得很有道理。光是我觉得里面其中有提到说，共产党不是普通的政党，提醒你，你不能用正常的状况来看它。是不是借这个机会？可以让我们大家了解，因为显然我相信很多人如果看完这集会很想要快一点的去试读，这搞不好都会希望老师开一些清单，可以让他们尽快可以去更深透的去了解到中共的本质哦。所以老师怎么看呢？对，九评共产党这本书出来，大概我想想看，都10几年有了吧，不要有20年、10年有了。我记得刚刚出来的时候。冲击蛮大的，然后它到现在为止20多年，10几20年下来呢，大概引爆了一个叫三退大潮，也就是大家看完之后，简单说它是一个良心觉醒运动。大家觉得说，如果共产党这么坏的话呢，我不能跟他站在一起，所以我必须退出跟他所有相关的组织，所以出现三退运动，就退出共产党、共青团跟少先队跟其他这个相关的附属组织。到现在为止，已经大概4亿多人退出来了。那大家说你不是荒唐吗？共产党人才不过这个几千万，怎么就是4亿呢？因为共青团跟少先队都包括在内，所以这样的人数就非常多。所以如果这是一个良心觉醒运动的话，那么简单说就是你跟老天爷说，我不再跟这个邪恶的组织有任何关联了。其实你在前面问我说。其实良心觉醒这话虽然看起来软了一点点啊，不是那么强而有力，然后不是那么具有攻击性，但它是一个怎么说呢？一个生命发自内心觉得说，我必须跟这个邪恶的生命，如果共产党或什么是一个生命的话，跟着邪恶的生命做出一个切割的一个最好的一个宣示。我跟老天爷讲说，我跟他没有关系了。那这样呢？当然你说啊，这个共产党也看不出来了。重点不在这里，共产党最怕的是什么呢？最怕的就是你不再相信他，然后最怕就是你因为不相信他呢，然后他指使不动你，他指挥不了你，然后他控制不了你。共产党最怕的东西，坦白说最怕什么？他最怕人性的觉醒。因为共产党我们常讲，他用党性取代人性。我是亲眼看的，今天我们就不仔细讲的故事，我是亲眼看的。真的是党性取代人性，所以离开共产党跟离开附属组织呢，我们认为说，退掉党性，然后重建人性，这是一个对一个人来说呢，大概是最宝贵的一个时刻。所以鼓励大家，因为我知道，如果有些人说，法轮功这个是不是里面有什么教义干嘛的部分？我觉得九评共产党当然还是可以读，因为里面很重要的部分，事实上是对中共更清楚的描写。其实类似这样的书籍蛮多，老师也常常讲了。其实包含陈小龙博士在前一阵子所写的这些相关的书籍，这个慢慢的大家对于去揭露共产党内部的真实的状况越来越清楚。因为我觉得这个部分是我们必得，显然还有更大的路、更大的挑战要走。是的，也谢谢老师，也感谢大家。谢谢。